我爸反锁在家里学习后，哥哥出来玩，闺蜜在楼下找我出去玩。招财，家里还有一把备用钥匙，找出他们就是出去玩了。能藏在镜子后面。哎，这镜子里有东西。电影票，这全是爸妈单独出去看的。好，我锁在家里学习，他们倒是出去玩了。哎呀，招财，你衣服都穿歪了。这抽屉不都是你的衣服吗？哎，这是小票。这么多零食我咋从来没见过啊？我去！好，这两口子背着我还吃这么多零食，请把他们拿走，给闺蜜们吃。哎，人呢？也是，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他们肯定没等我了。门反锁的，你们怎么进来的？